大家好，我是网购。大家有经历过家里的娃娃会自己动，甚至是头发会自己长长的状况吗？一卡就有一篇贴文说，他家的土地公胡须竟然自己长长了，甚至下面也有好几个人来留言说，他们家也有发生了这种状况。你们不觉得非常的神奇吗？其实日本就有一个非常知名头发会自己长长的人偶娃娃——菊人形。在很多的日本人眼中，这种人偶娃娃是有消灾解厄能力的，因此很多日本人会把这种娃娃当成陪嫁送给自己的女儿，以此祝愿她一切平安顺利。但同时，日本人他们也非常惧怕这种娃娃，因此在日本的家庭往往不会长期把这种娃娃摆在家中，基本上都是放一段时间之后就会被收起来，或者是送到寺庙去供奉。而有一只娃娃，名字就叫做阿菊。阿菊人偶的背后有一个故事。一名叫做铃木永吉的日本人，买了一个蘑菇头的人偶娃娃，拿来送给自己两岁的妹妹菊子。妹妹十分喜爱这个娃娃，从来不离手，哪怕连晚上睡觉都要抱着她一起睡。但好巧不巧，菊子得到这个娃娃的第二年，就因为疾病而去世了。家人们十分疼爱菊子，所以就把他的牌位跟人偶娃娃一起放在佛心中祭祀。一段时间之后，这个人偶娃娃居然发生了不可思议的改变，他的头发正在慢慢的变长，从原本的蘑菇头变成了披肩的长发。家人们便认为这是死去的菊子附身在人偶上面，因此这个人偶就被日本网友称为菊人形。然而家人对这样的变化十分的恐惧，最后把人偶送去了寺庙供养。而到了今日，这个娃娃的头发仍然不断的在继续的变长。没错，菊人形就是一个这样的故事。而他现在被供奉在北海道立泽町的万念寺旁边。不过现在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我们没有办法去北海道真正的看一趟这个娃娃。但是大家知道，台湾的南投也有一尊神像，他的胡须也是每年在不断的增长嘛。没错，他就是南投武昌宫里面的玄天上帝。当年九二一大地震的时候，把南投的武昌宫给震垮了，他的围墙、屋顶都已经坍塌变形。但是神奇的是，灾难发生之后，有三尊玄天上帝的神像被掩埋在瓦砾堆里面。但神奇的是，他们竟然没有任何的损害，反而还在晚上的时候托梦给当时的庙公，告诉他们具体被掩埋的位置。而从此之后，这三尊玄天上帝的神像，每一年每一年胡须就在不停的变长，是不是真的非常酷？然而呢，我就是看到了这样子的一个传说。为了验证这个消息呢，所以我呢就亲自跑到了南投一趟，想要跟你们一起目睹看看这个传说中胡须会长长的神像，到底它的真面目是什么样子。OK， 那我们就走吧，让南投的我带你们去走一遭。这个就是九二一级级大地震的时候要的宫武昌宫，当时呢，据说就是有神像被埋没在里面。可是神奇的是，这三尊神尊呢，他并没有因为这场大地震而被压坏或者是震碎，反而他还托梦给这里的庙公，跟他们说他们在里面的哪一个位置。那庙公呢，就去把他们给救出来了。这三尊玄天大帝呢，至今仍是完好无缺。而且就像我刚刚讲，最神奇的是，他的胡子还会不停的长长。我现在就带你们去看看那三尊玄天大帝。三尊哎，大家可以 take 一下，它上面还有写说它民国几年的时候胡子长到哪边。非常多的人都来这边祈求平安，然后祈求祝福。我觉得大家有机会的话，你可以来这边走走，见证看看它这个神迹。或许十年回来之后，它的胡须又不知道长到哪高度。